们现在可以看得到这个原来的护岸哈，这下面地基都已经掏空了，两边都一样哈。你们这个地方要，它后面土土堆，那下面没有土的部分要往下再继续往下做下。县议员陈怡君日前邀请到水保局以及行政院中部办公室，到国姓乡会勘野溪以及护岸，希望针对目前的现况，水保局能够妥善来规划整治计划。那其中有一条野溪呢，它是从九二一地震之后就一直被当作一个堆置废土的地方，那二十年来一直都没有整治。那这个地主呢，希望乡公所能够会同一些相关的单位来做一个水保的这个整治。有另外一条野溪呢，是在我们长福社区发展协会这边哈。那这条野溪呢，它的这个博坎的地基呢已经掏空，那我们从肉眼就可以看见哈，这个部分呢还是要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水保局这边最后怎么样来规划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整治的计划。国姓乡民代表徐锦基表示，长福社区内的野溪护岸掏空相当严重，也希望相关单位能够重视。代表刘昌坤则表示，由于护岸掏空严重，也恐会危及桥梁安全，希望相关单位能够立即改善，保障民众生命财产的安全。以上感谢咱这个中部办公室吼的执行长蔡培慧关心地方吼，这地方足侪年以来吼受大水的冲害去，已经掏空去啊，啊，而且这个所在要关乎社区来做公益哦，啊，希望蔡培慧执行长会当透过伊来甲咱水保局争取，把这野溪防化来甲做起来。大家更加会当安全来遮休困，来遮去佚佗。咱这个江福村吼，要建立这个葫芦梁啊，这条道路吼，真侪人在行。啊，这若无赶紧来修复吼，这个桥会规个崩掉。副议长潘玉泉也希望在会勘后，相关单位能够重视，并且能够立即规划改善，保障民众生命财产的安全。记者陈伟一国姓乡采访报道。